西北风起，芒硝花开，这是银装素裹的世界，是独属于运城盐湖的冬日风景。迎风绽放的芒硝花连成一片，形态各异，宛如珊瑚一般。如果不是大自然偏爱这一片，又怎会有这冰清玉洁的冬日奇观？夕阳下，大自然向我们展示着它的鬼斧神工，百里盐湖之上，芒硝花闪着耀眼光芒，别样的透亮。视觉运城，记录有故事的美。